是啊，是啊。其实，因为我觉得大家都很喜欢谈那个什么，谈馆长啊。我今天就把馆长是刚刚就把它讲了一下嘛，哈。其实，伊真正哈，不懂得管理的。其实行李败，你慢慢想尽办法哈，还有机会啦。生意不好，他有可能景气慢慢会好起来。但是你去搞政治，你去得罪了执政党，你蓝绿都被你得罪了，我就认为他必死无疑啦。啊，必死无疑，我刚才讲过了哈。首先会跳船的，不是别人，而是因为一定是他的股东。他的股东没有必要做点生意，做到去得罪执政党啊。谁跟闹人安尼算的啦？我问你啊，谁跟闹人安尼算的？我投资你，又赚不到几个钱，还不一定会赚钱，可能还会亏钱的。但是你最大问题是得罪执政党，那我其他生意怎么做啊？是吧？怎么做啊？卖不用把那个什么，不用解说啊，没啦，都会任何一个执政党哈、哦，都是记仇的哈、哦，都是记仇的，没关系，让他继续去骂嘛哈，狂骂个当时的哈、哦，必死无疑的，馆长这个人必死无疑哈、哦。彭肯春300块懂内。刘大胜很肯定您的理念，谢谢啦，谢谢啦。刘大胜，我其实不认识他啦，我也不认识他，但是他剪过我的片，剪过好几次嘛。大家说是理念哈、哦，用理念来交往嘛，这叫什么神交嘛？神交就像以前作者跟读者之间的一种神交嘛。我觉得这样很好啊，非常好啊哈，没有任何利益关系。之间相互欣赏，这种精神交往非常的棒啊！我做这个东西最大的收获就是什么？我收获了全球一大群的知心好友，都是理念相同的、理念契合的，因为理念而走在一起的。这种力量是最坚实的哦，这种力量是最强大的哦！哎，不需要你他妈给我什么利益哈、哦！哎，不需要你收买我，不用多，不收买，理念相同，大家那个力量就会拧成一股力量嘛。而最后你才发现，这个力量还是最大的。所有因为利益而结合的，那个都会因为利益而分开。我们因为理念结合的，它就会什么？会什么？永远的走在一起，除非我们追求的东西已经达成了。这个很好，这个很好，哎。目前在台湾很少找到比我更中国更了解，我对中国的了解已经到骨子里去了，所以我对中国的解读很少出错，就是中国出现一个新闻，我很快就知道它的那什么，它内部的意义是什么，这个是很多台湾人做不到的，你对中国不够了解的话，你是做不到这一点的啊。所以是吧，我们继续相交天下哈，知己满天满知己满天下哈，这是最快乐的事情哦，最快乐。很多朋友给我写信就说，廖先生，我跟你讲，我们这里哈，我们在旧金山呐哈，我们在哪里啦哈，我们在日本呐，我们在哪里啊？我们这里有一群你的观众哦，你的粉丝哦，我这种信我接到非常多，接到这种信也是我最开心的信了。真正这种感觉就是讲，哎呀，我们的努力终于有人认同，还是有人认同哈，这就是了啦哈，这是一种幸福啦，这种幸福啦哈，那、啊、这是我们要做的嘛哈。昨天金兰，你有听到我吗？金兰是谁？我不知道哎、欸，欧马吉，你说金兰是谁？是啦，我不知道金兰是谁啦，但是我们希望能够做到。让所有的人，不要说所有的人啦、啊，大部分人能够认同我们啦、啊，这是我要做的事情。所以我尽量讲话，尽量讲客观的事情，而且我尽量讲一些哈、哦、有意义的事情啦、啊，啊，尝试性的东西我就尽量减少嘛。比如说今天三只小猪的事，我尽量不爱讲的，因为你们在各个节目都看得到，现在是铺天盖地的，所有的节目都在谈这三只小猪嘛，对吧？所以你们可以从那边看到更多啦，我由我来讲，我都觉得。那来大家来讲这個，讲我唔惊用笑啊，我觉得会被人家笑，你知道？因为这三个人太浅了，
这三个太欠了啦，那啊就是做小猪，本来就话轻了，啊我们还要天天去讨论这么粗俗、这么浅的人，对我们的格局也是一种损害了，一种损害哈、哦。所以呢，若要听因三个故事，电视节目打开太多了哈、哦，太多了。因为三立拢在讲这吼、哦，你可以刚刚讲，你看三立就好。三立会把他们自己三个人的事情挖得一干二净的、哦哦、所以说，啊，就几人几人啊，每个人一个责任嘛哈、哦。三立负责去挖他们了、哦、那我觉得有人挖就好嘛。我们更希望能够走一些什么基本理念的塑造了。基本理念的塑造了，这个可能是我比较愿意做的事情哈，愿意做的事情，不是讲我外搞了哈，只是说不同的事要不同人来做嘛，是不是？不同的事要不同人来做啊，不是每个人全台湾的每个人都在讲这个就没有意思了哈。白敬昌就调动有传统台湾人的口气，是啊是啊，我本来就台湾人啊，是啊，我当然有台湾人的口气啊，是吧？我们都是标准的台湾人哈，标准的台湾人。九百星那个八婆，九百星本来就很没有水准啊，好吗？我敢说他本来他有什么理念，我跟你讲，他除了就是要骂，他到底骂出个所以然来没有？啊，这也行啊，那是给他们蓝营的一个宣泄，你知道？啊，蓝营的人都哦，听到有人在骂绿军的怀疑告白戏啊，就有人靠过去了嘛。啊、这个东西都不是我们要的。你叫我这样做我都不愿意啦、哦、老实说你让我 做这样的事情我也能做啊，我有什么不能做？骂人过一流了好不好？骂人过一流了、哦、我在中国骂人骂了几十年了好不好？但是这个不是我们现在要做的事情、哦、我们现在到一个年纪到一个那个格局了，就不再做这个事了、哦、JYZ75 块等的谢谢。请问廖党有一说齐国小毕业真他本来就是国小毕业啊。第二，太阳少康战情讲，经常说余温上面太阳能板不环保，这个是乱讲的。清洗太阳能板鸟粪更不环保，周边辐射温度之下增伟，请大家分析一下。啊、来，这个来讲啊。习近平本来就国小毕业啊，他国小毕业他就下乡去了嘛，那个是什么？知识青年下乡嘛？什么叫他们不是闹了造反吗？夜行。毛泽东把这些年轻人给哄出来造反嘛，所以他们杀了很多人，所以那个什么红卫兵的时候杀了很多人，包括他们校长老师哈、哦，什么都被抓出去批斗，你知道？好了，毛泽东靠这些红卫兵出来夺权哈、哦，出来造反，让毛泽东重新夺权，夺权之后哇。啊，这一批红卫兵怎么办？放在社会是个大问题。他们那时候武斗啊，不同的队伍的红卫兵武斗死了很多人啊。毛泽东很聪明，把你们全部下乡去，全部让你们到农村去嘛。所以习近平就是这个时候小学毕业之后就被分配到农村去嘛，就下乡嘛。他不是因为吃不了苦跑回家。又被他妈妈下心也举报他吗？所以我说习近平的骨子里不健康就是这样，因为他受到这么大的苦难逃回家却要被他妈妈举报，所以他内心中的所有东西都崩溃了嘛，包括亲情包括善良全部都崩溃，所以他现在觉得老子受过的苦，你们也中国人要跟着我吃一次苦嘛？所以我说习近平是个变态的嘛，是个变态的人嘛。哦，这个就回答你第一点。赵少康讲说鱼塘上放什么？放太阳能，这叫做鱼电共生，这有什么不好？他那个说法都是骗你的，好不好？胡说八道。现在很多人讲说什么？是吧？那个太阳能板下面。会产生藏污纳垢，讲个笑话，你知道？说什么笑话，你知道？是什么笑话？太阳能板清洗只要水就可以了，因为那是灰尘而已，好吧？那是灰尘，
因为太阳能板这样，所以有灰尘沾下去会影响它的发电嘛。那个只要水洗用那个，他们现在有一种机器人可以扫过就好，那个用水就好，不需要用清洁剂哦，不需要用清洁剂。所以那个这个东西是胡说八道的哈，什么光的什么，那个光都被吸收掉了，还有什么光的什么光的污染？因这人没读书的，我就问你们了，我就问各位的，鱼电共生这条路本来就是对的，为什么要被打击成这样？你所有做对的事情，蓝营这些亲共人才会出来打击你啊！如果你做错了，他就不会出来打击你了。这就是这个概念。鱼塘上面放个太阳能，这到底有什么问题？各位，你告诉我有什么问题？所有讲的都是胡说八道的，都是胡说八道的哈，没有任何问题。我跟你讲，如果有任何问题的话，他就不是用这种方式了，他会拿出证据来嘛。你看，因为鱼电共生产生什么坏处？鱼电共生所证坏处是他们嘴巴自己讲的哈，没有实质的，没有实质的那个。太阳能有补助，这是对啊，当然了，现在太阳能是有补助的、啊。有哪一种中天，我就跟各位讲了，各位你看到没有？我们的高端疫苗现在在吗？现在是完全成功了 ，WHO 我们已经授权哦 ，WHO 是可以把技术转移给世界各国，让全世界人民可以用到更便宜的疫苗，所以高端是成功的哦。这么成功的疫苗嘛，可以用马甲谋财害命呢，对吧？这么成功的疫苗，陈时中不用马干什么仇恨值哎，因他们这些人真的没有别的本事，骂人是一流，真的很会骂。JYD 30块抖内，谢谢廖大姐或一阵试听，对我你们有任何问题都可以提出来哈，都可以提出来，因为我可能没有想到那些问题，因为我觉得那是常识嘛，对吧？啊，太阳能板能有什么污染？它就是灰尘而已嘛。他现在是有那个什么机器人，好像就扫过去，只要用水就可以洗掉，这有什么？这有什么污染不污染的？是不是？啊，如果能污染的话，那个鱼塘的鱼死掉了嘛，是吧？那鱼塘的鱼有没有死掉，就知道有没有污染了。所以说，这款物件哈，这些人所谓的超限战，是把所有的白的广告说成黑的，你知道？啊，金妈，对啊，现在高端的。得到世界肯定了，好啊，那你们是不是跳出来要跪在陈时中家门口，是不是？当时把陈时中骂成这样的人，是不是要出来跪在陈时中家门口跪一排，是吧？工人喊谋财害命，工人喊嘛，啊，陈时中现在出来当那个什么，当赖清德的台北市的那个什么竞选总干事的嘛，真正讲真正陈时中是让人甘心的人。是让人甘心的啦，因为他的敏感度嘛，他的什么，他的勤勤恳恳的工作嘛，所以他把这么重大的疫情挡在境外，结果让马甲安尼啦，让马甲安尼，而且台湾人居然还有人相信这个什么仇恨值啊！所以我对仇恨值这句话，我现在足愤慨，你知道？我回来之后就想，啊，我台湾人是伫在讲什么仇恨值啊？是安那？是什么？是仇恨什么嘛？你把公姐具体啊，我听我嘛呀，你把具体的东西讲出来，什么叫仇恨值？把一个疫情挡成这么好，为什么叫仇恨值？难道听你们的去买高买什么？买科兴的疫苗，买中国疫苗？所以谁是要爱台湾，谁是害台湾，还看不清楚吗？这蓝营的东西叫陈时中去买中国疫苗，我已经讲过了，中国疫苗完全无效哈。所以中国为什么死那么多人，到今天还在一波又一波 的感染没有停过，为什么？因为疫苗从头到尾都是假的嘛，就是无效，不要说假的，是无效的，那是很古老的疫苗嘛，蛋白那个叫什么，对吧？灭活疫苗本来就是副作用又大，效果又不好啊，但是中国就不愿意买好的疫苗，不愿意给你好的疫苗，就让你全国去打那个乱七八糟的疫苗。但是衰人啊，
这是台湾这些的亲共者，他就让台湾人去跟共产党人一样去打这种脏东西嘛。啊，你不愿意打这个东西，他就叫你说你谋财害命啊，是吧？啊，实际上台湾的疫情全世界最不严重，控制的最好，对社会的影响全世界最差嘛。啊，不好啊，你像中国安尼啊，给你封城啊，封城三个月，看你冻会掉的，啊，看你冻会掉。啊，这款代志都可以这么容易就可以被厘清，对台湾人不知道在想什么，我真的是，所以我有时候我对台湾人是非常的、非常非常的那个什么不谅解。你活在这种高度文明的台湾呐、啊，你从小接受最文明、最先进的教育啊，你基本的逻辑概念都没有吗？对吧？人家为什么要打击陈时中，就是要你去。打科兴疫苗，你不知道吗？啊，如果不是陈生麦挡住，你们全部都打科兴疫苗了。啊，你说会怎样？会怎样？我跟你讲，死亡人数一定比现在至少多10倍到100倍。死亡人数真的100倍不奇怪。你看中国死多少人？看中国每一个人都打过中国的科兴疫苗，结果他死多少人？知道了吧？这种东西，孰是孰非还分不清楚吗？谁是谁非还到今天还分不清楚？你怎么在台湾这个社会生存？是不是来讲哈 ？Stop 中瑞33块斗内，谢谢。对啊，小英应该受勋陈部长啊。你看陈时中真正受用就好诶，嘿啦，我了出干六条，我真正哦。嘿啦，我吼被欺负成这样，而且我还选不上，林北出来臭干辣椒啊！那是我的话，我就出来天天找这些当初骂我的人，天天出挑战。来来来，站出来！当初谁骂我的，站出来跟我辩论。是安怎？我是难道我要听你们的，去用中国疫苗才对吗？是不是？高端疫苗有谁打了？高端疫苗有不良反应？你告诉我。我讲数据说话嘛，啊，不能这样子啊！啊，用一个嘴啊，就出一张嘴，把人家抹黑成这样子，这讲的也是我真的是愤慨到极点了。台湾居然是一个这么没有是非的地方，努力工作人被你打压成这样，这个是干？这跟当年中国的文革很像，文革的后遗症是什么？他就没有是非了，人就没有是非了。台湾不要走到那一天哦，那走到那一天，什么都大家都不要做事了哈、哦，谁都不愿意做事啊，因为做事得不到什么，得不到奖励嘛，甚至还有什么，甚至还有惩罚嘛，是不是？这是对台湾价值的最大的一个伤害，就是努力工作的人最后被骂成什么仇恨值，连一个台北市长都选不上。台湾人到今天还没有清醒。这是人家从我们把我们的价值观从根要把我们斩断了啊！这款代志为什么造成台北市这么大的一群柯文哲啊？你把疫苗攻击成这样子，结果他自己台北市的施打率最低啊！没有人说他啊！人是为什么可以这样？台北市人为什么可以这样？为什么可以这样？我就问台北市人，你们怎么可以不这样？努力做事的人被你骂成什么？骂成这个样子，想害你的人，你们却觉得他是好的，啊，怎么鼠灰盖观念都没有啊？那就回到什么原始社会啦，回到原始社会啦。所以讲台北市哦，这个天龙果哦，真正，天龙果真的必须没落了，天龙果必须要受报应。不是我诅咒你们，是你们自己诅咒你们自己。你们一直都是这样，一直都是只有立场，没有是非。这是欧小辉的思考逻辑，这不是正常的，正常台湾人应该有的思考逻辑。好，哇，八点了，我准备了好多东西要讲，今天好多东西要讲的，没关系啊，明天再来。明天再来，现在事情每天呢，每天确实有很多事情可以讲了、啊。
这两天为什么特别讲陈时中的事情，就是说高端已经被认可了，高端是可以授权技术转移给 WHO 哈 ，WHO 认同再转给 CTAP 嘛哈，就是说让世界各国可以拿到便宜的疫苗。台湾人的贡献哦，台湾 can help 哦，台湾 can help 再一次的实现哦，这表示什么？表示高端令东西打高端，打击高端的人现在全部给我跪在台北市他妈的。就给我跪在他妈的总统府面前跪一排，阿伯怎么能消我们这些人的气吗？是不是？哦，上天还是给了陈时中这些人啊，给了我们的执政党，在至少在疫情这一块给了我们正义的公理的，阿伯现在被人家无端的污蔑那么久了。还找回我们的公理了哈，我们做就好吧哈。除了因为哪里讲哈，哪里讲，天龙国际顶上是未切的哈，只有让时间把他们消灭掉嘛哈，只有让时间把他们消灭掉了，否则天龙国不会变的啦，不会变的哈。至少这个疫苗事情，他们如果还有一点良知，还有一点脑筋，可以想一想，到底他们做了多么人神共愤的事情。